合否多天未愈，要警惕肺结核。孙瑞林副主任在病房会诊，图文无关，仅为配图。据孙瑞林医生介绍，肺结核是由结核杆菌引起的慢性传染病。我国是世界上肺结核疫情最严重的国家之一。肺结核常好发于青少年，常合并支气管结核，导致受类支气管水肿、糜烂、增生、溃疡，还可破坏器官转谱，出现气管支气管瘢痕狭窄，甚至导致肺不张、肺毁损，严重影响青少年生长发育和生活质量。从流行病学角度，支气管结核患者含菌阳性率高达70%。肺结核主要传染源危害大，临床上表现为无法缓解的刺激性咳嗽、呼吸困难大或不伴发热、盗汗、消瘦等结核中毒症状。因此，对于慢性咳嗽的患者，如上面所讲的小花，如果他再晚些就诊，很有可能导致整个左肺功能丧失，严重影响未来的生活质量。图文无关，仅为配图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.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